新的一天，来看看我们到 Dubrovnik 之后的第一天。哇，海景！哎，来看看，来看看居民城可以干些啥。我们先云游一下。然后这是我们的院子。我们本来想的是可以在这边边工作边看海，多美好的愿望！然而，天公不作美。唉，接下去3天都是这样。最终决定出来看一看海，下雨天海，这个梯田倒是挺美的，都是陡坡呀。咋走？往他们家下边。往下走啊？嗯。是吗？嗯。好的。是不是往这儿走啊？那下面确定有路吗？但是他那边昨天修了一下路，就是他们下去OK， 往左200米。好的。这是他们家的车库吗？不是。这要是每天上下来，这吗？这是吧？好陡啊！这个一般车是不是还开不上去？看车了，肯定没别人行的。海地。玫瑰。泥巴地区只要泥巴不要跑出来，好像都还好。对，这是我们的宅子。哇，这多肉，你看多肉长的。他们是不是这也是他们的呀？不是啊，这应该整片都是他们的。好呀。我觉得这应该也是一个Airbnb。确定可以走下去吗？那要经过他们家门口吗？这是我们的地方。是我们的地方。OK， 你带路吧。哇，你看玫瑰，好好看这种，真的花苞的那种。这个颜色很好看哈，一点也不艳。我就买了1株，还没栽在地里。诶，你确定这有路吗？哦 ，OK， 还有钥匙吗？哦，对。OK。哇，其实我们就可以刚刚从上面走下来，是吗？哦。这是他们家的正门哎。哦，所以我们刚刚走的是那个车库门，其实是。觉得这个路不像是通往著名旅游景区的路，有点显得过于冷清了。我们今天可以拍到没有人的 Old Town 全游场景。Parking 什么意思？15度 parking。提醒你了，这个 parking slope 是15度。天哪，这个地方真的不适合开车。这好像是早晨。哦，拿着，你看这不有游客了吗？好 ，Old City 看见还是有牌子。Garage Old City， 哇哦！你记住一下这个地方。没事，有导航呢。走过小咖啡屋，城墙，雨中的城墙，增添了几分令人肃然起敬的风味。算了，我编不下去了。哦，这里好热闹。还是挺雄伟的。这个树好看。
们需要先买票吗？啊，这要票吗？我觉得可能要。那是 ticket。哪里？去看一下那什么 ticket。哦，那餐厅。哦，先去看看吧。如果需要 ticket， 我们就改天再来。今天不是。没有改天了呀。明天还会更好吗？明天万一更好呢？我记得是可以就是沿着外墙这样走，沿着沿海的那个走一圈。哦，可以买哦，对哦对，我记得是 Dubai 有什么 pass 的话，对对对，我们要买那个。它 pass 是几天的？一天35块钱。OK，let's go to the city。就是如果你要上去是要买，但是如果你在下面走是不需要的。Official City Bus， 而且好像可以坐公交车，而且那个 pass 好像可以坐缆车。啊，缆车好像不行吧？公交好像可以。可以，我记得有人说，他说如果单独买缆车就也是35，但买 pass 也包含缆车。缆车35不至于吧？真的。哦，这就是Old Town 里边。OK， 好的。啊，这个树好看。上面还有橘子呢，哇，真的好看啊！哦，这还能上去，哦，这个上去是要钱的，就相当于你上去上面是要钱的。上城墙。所以我们明天再来吧。那行，明天我们风雨无阻。好。啊 ，Game of Thrones official licensed souvenir， 你要买吗？OK， 我们看看。纪念品商店，我来拿伞吧。5毛钱一张。啊，好可爱。哦，这是冰箱铁，这怎么这么的？冰箱铁在这儿。我的脚也湿了。哇，这真还便宜。这便宜吗？3块钱。我们比那个。布达佩斯不是，我们在路上看也是3欧。哦。这个 official 的这个店怎么看起来这么廉价呀 ？Khaleesi， 这是那个什么女王的名字吗？啊，这个 Khaleesi， 是吗？不知道。你不是看过吗？我已经不记得了。我觉得是不是这个人的名字？龙王。对吧？让我们移步换景，来到了这个宫殿。啊，这个像太阳神一样的东西，中间那个球难不成还会转吗？我觉得是钟吧，现在是2点。是15号。那边好看。啊，对，好看。哇哦，可以进去吗？感觉是个商店呢。这个木头就有点煞风景了。这些是为解放者 Dubrovnik 是死去的战士。Terrace by the sea。就是老城区里面都是餐厅。哇，这条路好好看。
是我们刚刚路过的地方。这个餐厅，啊，看，你扫的时候就很好拍照，没啥。我给你看是哪个？嘿嘿。哦，你用我的吧。比划一下。这还有个猫呢。好可爱呀！Cocktail。这猫叫 cocktail。Sorry. No, it's okay. Follow me, Johnny. Oh, Johnny. Boss. Hello. Hello, boss. 啊，撸猫撸猫。好的。大肥屁。我觉得这个 rooftop 应该还挺好的 view。跟着我们的镜头走上来看看。哇哦！哎呦，冷死了！这里有一个纪念品商店，竟然 take cash only， 但是接受 US dollar， 而且是同价4欧等于$4。是最 homemade。你觉得哪个好看？都好看，说实话。It's super hard to make a choice. Thank you. How old is your daughter? 25. 25. Oh wow. 都是他自己女儿。 So you live in United States? Yes. Yeah. Which? California, and she's in Washington State. Nice. Friend of mine lives in Philadelphia. My Uh, best friend. We grew up together. wow. You grew up in US? No. She grew up here in Dubrovnik, and now she lives And when- I see. in Philly. Okay, Yeah. okay. Ah, this is cute. This face. Yeah, I said I'm going to tell too. It's super. I mean, this is my first tattoo, by two. 我觉得这个比较点心，但是不好看是吗？是好，但是我哎，觉得这个也很好看，这个。对，我觉得那个好看，而且我觉得这个很可爱。天呐，你买个红顶的吧，那个红的吗？红顶的。哦，对。但是我觉得这个不像是画上去的，这个应该是印上去的。有点像是。对，这猫咪也是，这个鱼。Here it is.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Thank Have a nice you, day. bye. Bye. 其实我们赚了没发现了。当然了，你看手续费用没有拿一个？不是给了你92欧，相当于100多刀。他再点了什么？点了沙拉吗？都行啊，还可以再点一个 main。再点妹嘛。来到这家，坐下才发现吃不起。这竟然还有个 coffee 的 soup。main dish， 或者我们点一个 tapas。你不是想吃那个 tuna tartar 吗？可以吗？那可以啊。然后我们再点一个 homemade bread， 就填饱肚子。对，他那个 pasta 是面嘛，肯定挺饱。我觉得可以再点沙拉。哦，好呀。那个主要是那个啥，那tapas我不知道它是一个还是2个。哦。一般不就一个吗？它反正就是一小碟东西嘛。对。这还有 traditional Dubrovnik dessert。这个像台湾的9份。这还这个就是 Old Town Hostel。他说他图片上有这个吃的，可以看一眼。好呀。晚饭。这还是 starter。
妈先吃完这个，他才会上剩下。对，我们刚刚去了一个冰箱铁的店买冰箱，然后他们是那老板是按100美金换100欧元的汇率给我们，然后我们现在 feel so bad， 要回去再买2个。我们刚刚100美元买了两个，就是一共8欧的冰箱铁，然后还往回找了92欧，绝了！就是这个店，去吧，勇敢的 girl， 去吧。OK 哎呦，看看出现了什么奇迹？好呀，好的。太阳出来了，竟然！虽然还是哇，已经有一点点果冻海嘞。万年感觉没有见过太阳，都缺少维生素 C 了。D。今天的 features in 哇哦。好，我们 road trip 挺好。明天好像下雨概率比今天小很多。明天是40%，今天是90%。我明天就真的早点走吧，我感觉路上还可以到其他小镇方面玩一下。好呀。又来到了这儿，谁能想到呢？这谁能想到呢？这里好香啊！这个花。买完 Day Pass 要上城墙了，看看今天的城墙。这个城墙本身就是35欧 ，Day Pass 也是35欧。是哦，对，那就是别人说的单独买它是30。对。哇，下面是算啥呀？他们都挤在那儿。不知道，可能大家都没买票吧。从那边吗？那个不够高。哇！哇！天哪！是完全可以在这儿拍，这有一个缓冲的地方。这昨天我们来的。来看一下我们现在。
哎，那别人岂不是也可以从这儿走？哦，好吧，接着从这儿。哦，这是 museum。Jučer sam 我们从这儿走吗？ ne znam kako, ali jučer mi je bilo u pičku, pa on gore ne možeš niče izaći po kiši. 哦，哪里是没有的呀？那儿。这儿。对。我们现在也可以去纽约。对。好呀，这是Old Town 本烫了吧？我们刚刚就是从上面俯瞰，现在从下面仰视。看一下这卖吃的。哪里？披萨啊。这个放在上面还挺好看的。
先避一避。OK， 然后再等一个来了，把那个浪来了之后，我们就可以走了。反正有个大浪来了。还有，我的天啊，这个更大！哇，好大啊这里！完了，我觉得我们过不去了。可以走。那还有呢，你看那个更大。其实我觉得等这波来了之后，我们就可以，让我们等3个浪吧。走吗？走吧。哎，等一下。我走前面，你在我后面。你要走前面，来吧。跑！赶紧，小心！哇，我的天哪！哇，感觉比刚还大。这家餐厅叫什么来着？就叫三星。里面的 vibe 还挺好的，装修也挺好看的。上菜，看看。嗨，这个是 shrimp wok 和 oxtail意大利面点，尝一口。也没看见有虾呀，有虾是那种切成一小块一块。果然是放了好多 sesame。啊，这么卖香油啊！我想吃。